这一集我们就介绍国画入门、国画的相关用具。那除了笔墨纸砚外，我们还有一些相关的使用的这个用具啊。首先我们介绍这个笔洗，这个笔洗要买像这种的三格的比较好用。那这个也有陶瓷做的，也有塑胶做的啊，塑胶是比较轻便。那像这个三格，就是你可以一格啊大格的洗毛笔，另外一格来调墨调颜色，那一格保持干净，有时候需要干净的水你就可以用到。再来就是我们国画要调墨的盘子，盘子的话像这种盘子、哦、我们一定要买像这种底下是平的这种盘子。那这种盘子的好处就是说，我们这个毛笔你要把笔锋弄尖，或者是把笔毛打平，这个白色的浅的这个平的这个碟子啊比较好弄啊，像这个笔这样就平了啊。那、如果圆的话就不好这个调整这个笔锋了。那这个碟子一定要白色的，上面墨的浓淡才可以看出来。当然像这个也可以比较小的，有时候笔墨可以倒在里面啊使用啊。像这种的，像这种是塑胶的啊，塑胶是方便出外写生。那像这种塑胶你可以到这个花店啊去买，这个放在这个花底下的这个盆子底下的水盆，那个叫水盘啊，要选这个白色的，塑胶的也可以代用啊。有时候碟子也可以稍微大一点的啊，像这个比较大也是一样哦，底下平。另外像这一种啊，这种是很多格的啊，这个也很好用，不仅可以调墨，也可以调各种颜色用啊。这就是我们使用的碟子。那再来的话，我们要装颜料，一定要这个啊，这个梅花盘啊，像这个大的梅花盘是陶瓷做的，你可以把颜料摆在上面，把颜色要照着色碗来摆，这样颜色比较不会脏掉啊。这个跟画水彩一样啊，一定要照着色碗把颜色摆在上面。那也有塑胶做的，塑胶做的你这像这个也可以来放颜料啊，塑胶做的可以来调各种的颜色，因为它格数比较多，比较方便。那还有呢，像我们这个啊，这个碗啊，你可以来这个磨藤黄用啊，藤黄磨藤黄。那还有就是这个小砚台啊，像小砚台是磨朱砂用的，你可以准备一个小砚台，如果你是朱砂墨的话就必须用磨的才能够画出来啊。如果是朱砂粉，你就要另外买研波，然后调胶啊，研磨啊才可以使用啊。这是磨朱砂用的小砚台。然后接着我们要介绍就是这个纸张，我们摆在桌面上，那怕它滑动，还有纸张不平，你必须要有文正正纸把它压住啊。那这个正纸最重要就是一定要有个重量，重量的话你纸一拉它才会不会滑动，才能够把纸拉平。那正纸的话像有这个木头做的啊，文正啊，木头做的，也有像这个亚克力啊，厚的亚克力做的透明的啊，这个也蛮好用的啊。那另外像这个是铜做的啊，铜做的啊。那像这个啊，像这个是骨头做的啊，是骨器啊，这个也可以啊。那还有呢啊，像这个是这个是银的，它也是蛮重的，也可以用啊，很多啦，包括石头做的也可以啊。像这个只要有重的东西，可以平的，可以压纸的，我们都可以使用啊。比如说像这种在卖的这种铜做的啊，上面还有一格一格一格的，可以当文正，也可以当笔山。所谓的笔山就是我们毛笔啊，你不使用的时候摆在上面啊，这样才不会毛笔才不会滚动啊，这叫笔山啊，这是铜的。那另外的笔山也有陶瓷做的啦，也有玉器做的啊，很多种，这个也是一样
啊，割毛笔用的，把毛笔割在上面，这叫笔山。然后再来呢，我们还要需要准备喷雾，啊，喷雾的喷雾器，喷水的。像这个我们那个，有些地方画纸，你必须要打湿，你用喷的比较好，啊，绝对不要用那个，啊，用那个毛笔去刷，这样会纸会受伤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用那个比较大的，像宝特瓶买一个喷雾头，然后宝特瓶这样就可以喷的，啊，这个水量比较大，有时候画大画必须要用大的。那除了这个以外呢，我们在画画会用到的东西，就是一个会吸水的，比如说抹布或者是卫生纸，啊，或擦手纸，啊，或者是你画坏不要的宣纸，都可以当吸水纸，啊，这是你方便作画必须使用到的东西。那这些相关的东西都是我们画国画你必须要准备的。那所谓的这个中国有一句老话，啊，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所以我们把东西准备好，然后你再来画国画，就更容易得心应手。这个笔洗要这种三格的。那三格的话，就是说我们可以这个大格的可以来洗毛笔，啊，可以把毛笔洗干净。那另外一格我们可以调墨调颜色，来调墨调颜色。那另外一格保持干净，啊，有时候你需要，把颜料化开，或者有些地方你必须用干净的笔，用干净的水刷湿，啊，另外准备一个小汤匙，就是说你有些颜料啊或者什么要加水，你就用个小汤匙，啊，这个是笔洗。这个是调墨用的碟子，调墨用的碟子，啊，像这种一定要平的，那我们可以在这上面呢，啊，来调墨，这样才浓淡才看得出来，啊，那另外一个可以来装墨，啊，也可以装墨，那大的就是调。还有就是比如说我们笔要把它打扁啊，啊，在这个平的碟上才有办法把笔毛这样打平，然后有时候笔要弄尖一点啊，在碟子上我们可以把毛笔把它笔锋把它弄尖一点，啊，所以一定要这个比较平的，啊，凹下去的比较不适用，像这个凹下去的这个只能够调颜色，比如说我们需要啊，画很大的话，颜色用的很多，我们可以多调一点颜色的话，就是用这个深的。那这个不适合来调墨，一定要平的才适合调墨。那我们也可以去买这个塑胶的啊，这个是塑胶做的，就是摆在花盆底下的那个水盘。那我们买这个小的白色的啊，这个也可以使用，因为它底下也是平的，也是白色的，浓淡可以看得出来。这个出外写生就可以买像这种的，比较轻便，不会摔坏，而且不重，啊，你带这个出外写生的话会不小心摔重，啊，摔破，而且太重了。像这个是梅花盘，那梅花盘的话我们就是可以摆国画的颜料，啊，比如说像这个是赭石，这个是朱标，啊，那这个是石青花青，啊，还有这个是比较这个蓝一点的，啊，这个青色的蓝色的颜料，啊，那这个颜料要照着色环排，啊，那黄色我们另外摆，啊，黄色的我们另外用这个碟子，啊，因为这个藤网必须要把它磨开，所以我们另外用一个碗，嗯，那这个梅花盘也有塑胶的，啊，你也可以拿来摆颜料，啊，那另外就是你可以调各种颜色，啊，在上面调各种颜色出来，啊，这样比较方便，因为它格数很多。那再来就是介绍蚊帐，啊，蚊帐就是把纸压纸用的。
这样直一拉它就平了，所以它有一定的重量啊，只要是有重的东西啊，有重量的东西都可以来当文证啊，像这个很重一压啊它就平了啊，这是文证啊。像这个文证的话还有像这种的啊，这个铜做的啊，这个有一格一格一格的，那一格一格的话也可以当做这个笔山，笔山就是白毛笔的啊，叫笔山。那另外像我们这个笔山啊，像这个陶瓷做的啊，也可以当笔山啊，就是割毛笔用的啊。那像这个藤簧啊，这个藤簧我建议这个藤簧这个商人啊，他们去中南半岛用细小的竹管去接藤簧的枝，做成像墨一样，这个方便使用。那你要用的时候就是里面呢、啊、我们先放水，然后把这个藤簧先摆在里面，你看它一碰水就化开了，摆在里面，然后摆一段时间啊，差不多摆个十分钟左右啊，然后你再把融化的地方这样磨开来就好了啊，那可以当墨使用。那这样藤簧也不浪费，因为这藤簧也是蛮珍贵的原料啊，这是植物性原料。那这个藤簧是啊木本的植物啊，属于乔木，然后像橡胶一样把树皮割伤，然后流出来的汁就是藤簧汁。然后我们以前都是随便让它流，或者是用大的竹筒接，现在我建议他们使用这个细小的竹管去接，接起来又干了又剖开，就像墨条一样长长的，然后我们可以当像墨条一样使用，更方便啊，这是藤簧。那另外呢啊，要这个小砚台啊，这个小砚台就是磨朱砂墨用的，像这个朱砂墨啊，这个小砚台啊，我们就是把这个也是一样在里面磨啊，这个朱砂就像墨一样的使用啊，这个朱砂墨啊，这个就变成啊像墨一样的使用，非常好用啊，这个是小砚台专门磨朱砂用的。另外我们要准备的是喷雾器啊，这个喷雾器呢啊是家庭上非常好使用的这个器物啊。喷雾器这个早期没有这个喷雾器，都是把水含在嘴巴喷出来。这个大陆开放探亲1987年，我去大陆，那时候大陆刚开放，这个很多画家都没有这种东西啊，这种喷雾器都没有。我带着很多喷头去送给画家，大家都非常喜欢，非常高兴，因为非常方便。不然你就是要用嘴巴把水含在嘴巴喷出去啊。像以前这个老祖母他们在烫衣服，要把衣服喷湿也是用嘴巴含水喷出去。那像这个啊，这个就非常方便，这个比较小一点的啊，我们可以喷在上面啊。有些地方我们需要打湿，那你用毛笔一刷，这个纸容易受伤啊。甚至你可以买像这种喷头，那装在保特瓶上，那这个也是一样可以喷啊啊，这个可以喷，而且喷，因为它量比较大，你可以喷大化啊，把它喷湿用。这喷雾器啊，喷雾器也是常用到的这个器材。再来就是吸水纸，你可以用抹布啦，或者是画坏不要的纸，不要的宣纸会吸水的啊，都可以来用。那有时候我们画画笔太湿的，就在这个啊，这个会吸水的这个纸卫生纸上把它稍微吸干一点，我们再来画。这个就是你来控制水分的时候必须要用的，所以吸水纸或者是一块抹布都可以，这个都必须要准备的。那以上讲的啊，都是我们这个相关的常用到的这些啊画国画常用的器材跟工具。我们另外还可以再准备像这个叫水滴啊，可以用这种啊，比如说像茶壶啊，小的茶壶也可以用啊，这个是铜制的。啊，这个也是水滴，茶壶型的水滴，
啊，那个这个是水滴，那这个它这个都有特别设计的啊，像这个的话啊也是一样，它都有特别设计的，这个没有盖子，但它底下有孔啊，啊这个是有个出气孔啊，出气孔在这边，然后把这边捏住，水就倒不出来了。啊，捏住水都倒不出来，如果打开水就出来了，有没有？然后捏住它水又出不来了，打开捏住，啊，这个叫水滴啊。那水滴有时候我们要调颜色啊，你可以用汤匙挖，不然也可以用这个水滴来添。另外我们桌面要摆的啊，比如说要这个底下画画宣纸下面的这个垫布，这个垫布要以毛料的为比较好用啊，毛料的话就是说你纸在上面画，它水不会那个啊，不会吸到里面去啊，吸到这个上面，它完全在纸上面。当然这个垫布啊最好是米白色的，不要像这种黑色的，因为我们的纸一打湿又变半透明的，这个是写书啊可以用，但是画画不行，画画一定要浅色的啊，不要这个黑色的啊，比如说像我们这学生版，我们垫的就是白色的这个布织布啊，也可以用白色的毛料的这个布料来铺在上面。那像我们这个在画画的时候啊，那个纸张，我们画画的纸张画上去了之后，它就会变湿嘛啊，比如说这个是画纸啊，画纸，然后我们画画的时候，这个纸张啊。纸张把它打湿了以后就变半透明的，你要是黑色的话上面的熔弹就看不出来啊，上面熔弹，比如说我们垫个黑色的，你看是不是这个就看不出来了，看不出来，所以一定要米白色的或白色的是最好，你看这样上面深浅都可以看出来，所以我们画画的垫布要尽量颜色浅一点的，最好是米白色的。另外我们还有这个印泥跟印章，这个我们在这个第二小集里面我们再来介绍啊，这是印泥跟印章，因为你画完一幅画还要落款题字，然后盖印章，这样才算完成一幅国画。这个是印泥，这个是光明的，它颜色比较接近朱标色，啊，那这个是朱砂印泥，那这个是西冷印色的这个美丽的，美丽的颜色它比较暗红，它这个里面掺的这个洋红，这个美丽的话一般我们都用在印在这个空白的这个纸上，比如说画花卉写书法，美丽的颜色用的比较多。如果我们画山水的话，画山水印章盖在有画到的地方，比如说很暗的地方或者是墨色的地方，那我们必须要用朱砂或朱标的印泥，因为它是矿物性的，它会有覆盖性，这样印泥的颜色才能够显露出来。那印泥呢一般我们都是用这个陶瓷的盒子装起来，它才不会吸这个印油，把印油吸掉。那像这个除了陶瓷以外，比如说像用玉器做的呢也可以啊，那大部分是以陶瓷为主。像这个卖的这个印泥呢，它有整盒连这个盒子卖的，那你如果说自己有这个盒子的话，或者是说你要添加，你可以去买这种散装的，这种塑胶袋包起来的，没有盒子的，那这样是让你去添加啊使用。那一般我们这个在使用的这个印泥啊，我建议是买这两个颜色啊，这个颜色买个至少三两或者是五两，这个也是一样，三两或五两，然后你各挖出一部分，各挖出一部分，然后调成一个中间色。调成这两个颜色的中间色，那你刚好有三色的印泥，有三个颜色，你就依照画面的需要来选择印泥的颜色，啊，这样更方便。